根据那个内政部，我这边有一个连接啊，你们也可以，当然除了内政部的那个实价登录之外哦，你可以 Google 一下实价啊，这边有一个那个什么 Open Data 哈，免费下载，你看这里面跳出来啊，当然它有个本期的，一般我是选 Excel 哦啊，当然未来因为它是分割得很细，所以这边有一个所谓那个进阶啊，进阶的话你可以。比如说，你只要买台北市的房子，或新北市或哪一个吧，那你可以根据你要的是台北市的不动产，然后你可以把它做下载。啊，不过它是啊，它是108年9月到，哇，这么少哦，然后申报的那分本非本期的是在这里，也就是说呢，它其实还有分这么多啦，每一季的话，它会放，而且是放从101年哈。之后的资料到108年，所以其实后面当然也可能面临到一个问题，就是说你还要再把这么多的活页簿啊，就是那个 Excel 的那个活页簿啊，再把它合并成一个的，会有这种需求。所以后面也许我们在单元八的时候啊，也会再也许看看，你们可以自己先下载看看，然后把它合并在一起。那以前的话，当然也是土法炼钢，哎，当然我们当然不是要土法，有没有什么方式哈？就是说，你可以放一个 folder 一个资料夹，里面所有的工作表，我希望都可以呢，一键就全部把它合并在一起。那要怎么做？OK 哈、哦，啊，这个部分的话，当然也是要跑个回圈的。回圈的话，多半都是用那个 do 回圈，do while 回圈，然后会用一个函数叫 dir，dir 就是帮你找找看那个目录，所以你 dir 就告诉他，哎，那个路径哈、哦，那个磁碟机的哪个目录里面，他会去帮你找。里面有没有档案？有档案的话，告诉你那个档案的档名跟副档名。那当然，你也可以找某一种副档，比如 XLS 的副档名，然后找到，告诉你一个，找到个，直到没有的话，最后如果没有了，找不到了，它就是传回来给你没有的讯息。那没有的话，你就跳离回圈。好，我们可以怎么做呢？就是哎，找到那个档，把它开起来，合并，开起来，合并，直到合并完，那就。帮我 save，所以最后的话，workbook 里面有个 save，你就把它存档成什么名称，这样就合并了。啊，也可以合，也可以分啦。不过这个部分的话，我们会是在那个后面的单元，哦，就这个单，在应该是第7个单元，工作表的分割跟那个合并活页簿的部分。OK，所以回去的话，也许各位有时间哦，多多去练习了哈。啊，当然除了。这个实价登录之外哈，另外各位也可以打那个关键字叫开放资料了。其实网络上有太多开放资料，那当然目前呢，有一个概念叫开放政府啊，所以政府越开放的话，越当然没有一些可以争议的。但除非说哈，有些资料不开放，对吧？开放资料，OK 哈，那这里面的话呢，就有一堆资料，像政府的开放资料。另外的话呢，还有什么呢？还有台新北市的，还有台北市的。那这里面的话呢，有一堆啊，太多了哦。哎，有什么呢？举凡食衣住行各方面的啦。所以这些 data 如果跟你的行业别有关的，你也可以把它download 下来。比如说停车场位置，像 Ubuy 的相关资料也有了哦。啊，这些当然你可以把它 down 下来做后续的处理。那格式的话，最多是 CSV。其实就是可以对应到 Excel，你也可以直接拿来练习。那也就是说，我们今天所学的哈，你可以拿开放资料建立快速的查询系统，因为它给你的是 raw data，是没有办法查询的，所以给你的话，你没办法产生你要的报表。那你要产生报表之前，你一定要有个对应的查询系统，你才有方便办法找到那个你想要找的问题的解决的那个参考 data。该怎么马上消化？因为其实我觉得哈，这个部分的话，对于你未来再把一些原始 raw data 哦变成有用的 data，这个过程，我觉得是相当有帮助的。好，所以今天的部分，那当然细节部分呢，还是请各位哈自己再找一点，因为像这种东西，这种课程哦，最终还是要实做。因为如果说你大概做完了，没有再去动手做哈，其实很快就生疏了。那所以我们可以按照像刚刚的这个案例来看，那比如说我可以怎么样拿刚刚的这个范例，第一个，哎，我是做什么呢？我是做这个。其实你可以甚至程式不太需要修改，
那不过一样的嘛，产业别。那其实我们产业别可以把它改一下，也许可以把它改成哪一区吧。啊，比如说第一个，我可以把这个复制。所以其实你会发现啊，甚至你可以有个固定 SOP 有没有？哎，这边资料呢可以把它移除重复，然后有没有有栏位？我可以按确定。哎，总共有这么多区。OK， 那这么多区的话，我希望一个一个的帮我建立出来的话。 那其实也是大体一样嘛，就是你可以什么把那个程式部分，第一个当然我们可以什么，在这个地方按右键，先插入一个模组，有没有？在实价登录这个 project 底下，然后呢，我们可以拿刚刚的这一个里面的第一段程式，也许请各位哦试试看哦，比如说我要分割它，然后做筛选，甚至好像其实程式哦需要改的不多。 我觉得这边其实可以把这个范围，这个也许可以用刚刚讲的用 current region， 有没有 current region 的好处就是完全不需要修改程式，我要把这部分呢，也许试试看哈。前面讲的部分呢，请各位试着把它改改看吧，然后再做一些基本的筛选看看。画面先还给各位哈，试一下，把这个做移除重复嘛，然后筛选的话，哎按一下，全部 OK。 然后删除啊，其实程式没有改很多地方。不过哦，当然如果你要一劳永逸的话，哎，其实哦，我刚刚讲的地方就是说，因为我原来我们的程式哦，原来写的是长这样，就是说它是一个固定的范围，有没有？比如我 A1 我看到L到2500，可是这样的写法其实我是觉得刚开始你在写程式是可以的，可是如果最后我是建议哦。 你可以把它改成这样子，就是我刚刚一直强调 current reach， 就是以 A1 出发，帮我有点 Ctrl 向右向下，你可以用 current reach， 哎，这个还蛮好用的哦，因为它就自动帮你把它扩大了哦啊，另外就是说我刚刚本来是2到7，可是你又用向下追踪，所以 K 栏嘛，这边K栏就向下追踪，反正我不管你有几区，我就帮你跑几个回圈，好，然后跑完之后的话呢，就自动完成了，所以基本上。 我大概改了几个地方，主要就是这个有把它改成向下追踪，所以未来哈、哦，你们要能够去变成活的哈、哦，你可能要去这个这些东西哈、哦，都是小细节。那以后你只要贴过去改一下哪一栏，有没有？其实就 OK 啊。再来就是 刚刚在 current reach 这个嘛，啊这个也改。那底下这边也改，反正呢你只要看到刚刚是 A1 到 L2500 的话，其实就干脆改这个啊，以后。 贴到别的地方去，甚至也都不用改，改到什么地方，只要把那个你的那个什么清单的那个栏，好、哦、改在正确那一栏，其实就 OK 了。所以改完之后哦，跑起来好像也蛮顺的。我看一下，按下它，哎，马上就 OK， 大同区的，哎，全部都帮你捞出来了。OK， 啊，如果你要删除的话呢，马上就删掉了。啊，当然同样的方法，你也可以针对呢不同的形态啦，你可以再去把它做其他的筛选。 啊，另外再来就是说呢，哈，我们刚刚也有讲过，当然比较常需要的就是什么，我需要找哪一个文字，比如哪一条路上面的那个什么，比如我想要买哪一条路上面的那个就是房子，那我们也可以怎么样，直接拿什么，拿刚刚做过的嘛，哈，比如说我可以用，所以其实这个地方底下一样可以说，哎，筛选业务，直接拿来做修改就可以，而且里面好像。 也不太需要改几个地方吧，哦，所以这部分也许可以请各位先试着把第一步哈，先拿来修改，哦 ，OK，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所以也许实价登录这个范例哦，主要就是让各位能够尽量活用嘛，因为说真的哦，这些程式最大的帮助哦，真的就是你要能够在工作上面哦，不断的在产生一些查询系统，让你工作的效率更加提升。哦，以后的话，即便哦。 那个 data， 你从外部汇入的 data raw data 回来的，它可能没办法做一些查询动作，因为你要做报表之前哦，如果可以做查询的话，基本上我想你应该很快就会知道说你想要产生的报表应该需要该怎么去产生了哈、哦，所以这部分的话当然是一个前置作业，哦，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哈、哦，把分割啊，再来就是说单栏的。 然后再来就是数字的，再来就是多栏的，哎，那基本上实价登录，好、哦，如果我今天是一个房仲的话，哎，那我也可以很快的掌握。
我需要掌握的这个相关的资讯。那其实未来哦，我是觉得各行各业都会面临到一个挑战，就是你要怎么样哦，快速的掌握你应该知道的资讯。所以哦，有一句话叫什么？就是资料就是王道啊。未来的话哦，你如果能够掌握所有资料，你应该掌握的资料啊，将来你要做任何事情哦，基本上可以保证立于不败之地啊。哦，各行各业都一样啊。啊，未来当然你还可以再延伸出去，除了程式自动化之外哦，未来当然还有所谓的 AI 的部分啊。不过我想你要能够再跨到 AI， 前提可能还是需第一件事哦，还是程式要先写出来。哦，否则的话，你要跨到 AI 有点遥远哦，所以这部分的话，请各位试试看吧，哦 ，OK， 将来这些程式都可以 work 了，然后慢慢你再去思考说怎么样让它更聪明。